一个人的气质里藏着他读过的书、走过的路和爱过的人。亲爱的你，欢迎来到听书阁，我是林岩。喜欢节目的话，可以来 YouTube 收看我们的最新视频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文章是聪明的女人再深爱也不把这些交出去。爱一个人不懂得适度，不但会感到累，还会遭到嫌弃。愿意为对方做任何事情，只要是收到对方的消息就立刻回复，立刻出现，会显得非常廉价，地位会下降很多。因为爱迷失自我，过于重视，处处在意，付出比得到多很多。月满则亏，水满则溢，意思是月亮圆的时候就开始向缺损转变，水满了就会溢出来，就是说爱得太满会适得其反。两性交往，无论是想有怎样的结局，都不能忘记考虑自己，都不可以做出非常大的牺牲，都不要觉得自己怎样都没有关系。爱情里要保持理智，要多想一些问题，要多个角度思考。当发现自己做的比较多，不要选择继续。要知道一方多做，另一方就会做得很少，会变得非常自私，只知道享受。真正爱上要更多思考，找到正确的相处方式，而不是一个人在付出。感情是两个人的事情，就要让两个人都参与到其中，不要觉得自己多付出一些，这段感情也会持久。都在做，都有存在感，都能感受到对方的爱，都清楚对方做了哪些，都会更加认真，更加热情。除了会做事外，还要知道哪些东西是不可以扔掉的，是不能给对方的。心里要清楚，有些东西非常重要，就是自己的底牌，是应该握在手里的。在生活中，一个聪明的女人从不把这些交出去，哪怕再深爱。一，不交出未来。妍妍今年32岁，是个不折不扣的大龄剩女。因为她的婚事，她的父母可没少操心。妍妍是个比较挑剔的人，所以为了能够给她找到一个合适的相亲对象，她的父母也是为此而操碎了心。面对父母给妍妍介绍的相亲对象，妍妍没有一个中意的，这也就愁坏了她的父母。面对妍妍的挑剔，父母也埋怨道，就你现在这个年龄，能够找到一个合适的人就已经很不错了，你现在有什么资格来挑剔呢？再过几年就算你倒贴，怕都是没人要了。女孩子的青春就那么几年，你再瞎折腾，我看你能折腾出什么名堂。听到父母这样的一番话，妍妍也很是生气，因为她觉得在父母眼中她自己什么也不是。妍妍说自己之所以这么努力的工作，也就是为了不让自己在婚姻中摔跟头。为此妍妍对父母说道，我大学毕业就出来创业，我的努力您不是没有看见过，我知道婚姻的重要性，所以我才没有随意选择。我从来不觉得一个女孩需要用婚姻来证明自己的幸福，我可以养活自己，我同样也可以孝敬您，我觉得我做的没错。听完妍妍这样的一番话后，父母哑口无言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像妍妍这样的女强人或许不在少数。一个女人不需要通过婚姻来证明自己的幸福，聪明的女生往往都懂得爱人先爱己。只有当你不把希望寄托在婚姻生活中的时候，你才能够拥有更多的幸福和快乐。不拿未来开玩笑，不把期望寄托在男人身上，靠山山会倒，靠人人会跑，凡事还得靠自己。都听过这句话，都知道这句话的意思，却很少有人能够做到。遇见的人看似有些能力，就会在心里，这个人会给自己带来怎样的待遇，会不会改变自己现在的生活，有这种想法，在相处的时候就会去讨好，给对方当助手，或者是说一些赞扬对方的话。一个人把自己的未来赌在他人的身上，
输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，生活可能越来越糟糕，越来越不顺心。无论你遇见怎样的人，无论他许下怎样的承诺，你都不能轻易地赌上自己的未来，不能什么事情也不做。要清楚，把全部的期望寄托在别人的身上，输赢不再由自己操控，这样是非常被动的，很可能被人吃得死死的，很可能变得一无所有。人在一些时刻是不能犯傻的，是不能不过脑子就做决定的。二，不交出独立。独立能赢得尊重，不会主动放弃自己的事业。男人嘴里的我养你是很难实现的，不要再当真。在短时间内，男人给你花钱是舍得的，是心甘情愿的，是不会计较的，是不会每天都跟你说这件事的。拥有了你，想着去疼爱你，想着让你过更好的生活，想让你无忧无虑，这是心里最真实的想法，可现实是不允许的。一人挣钱两人花，压力是非常大的，长时间这样，人就会变得很压抑，很暴躁，很容易没有好的态度，乱发脾气。女人没有工作，没有收入来源，是弱者，是不会被尊重的，是会失去发言权的，是会活得非常痛苦的，是会在很多时刻泪水止不住地往下流。在放弃自己事业之前，要想到长时间没有工作会变成什么样子，金钱会不会自由，幸福快乐会不会拥有。三，不交出底线。温柔中带有锋芒，不会让男人触碰自己的底线。再怎么深爱男人，也不能忘记底线和原则是不可以触碰的。当对方想要触碰的时候，一定不要选择容忍，脸上不要像往常一样流露着笑容，嘴上不要说着没有关系，心里要知道没有拒绝男人不会注意，会再次触碰的。说了没有关系就是不在意，连你都不在意，男人怎么可能在意？怎么知道自己做的不对？怎么可能改正？没有及时拒绝，日子会变得很难熬，心事常在痛。越是爱男人，越想和男人有一个好的结局，越不要惯着男人。就是说，该拒绝的时候一定要忍心拒绝，不要舍不得。两性相处，不要张口闭口都是好，要尝试着说不，不行，不可以。做一个不好惹的女人，能更被男人宠爱，能得到更多的特权，能过得更快乐。开始一段感情，最不能忘记的就是爱自己。要知道，只有好好爱自己，男人才会好好爱你，不然会被男人忽略掉，会被男人丢下。凡事都要想到自己，都要为自己考虑，都不要只想着男人，都不要为了男人不管自己，让自己遍体鳞伤。你爱你自己，男人不可能忽略了你，不可能把你看得不重要，不可能觉得你无所谓。一直以来，你都重视自己，你都在不断地提升自己，那你一定会被男人珍惜，一定会活得非常精彩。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觉得文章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把文章分享出去。您的每一次点赞和转发，都是我们进步的动力。世界很大，让我们在听书阁一起成长。另外，听书阁现在开设了一个新栏目，听见您的声音。栏目会在每周三晚上8点，和大家分享一些听众的情感困惑。大家可以在视频下方发表您的看法和建议。林言希望大家都能怀着最大的善意发表言论。如果您想和大家分享您的情感问题，可以发送到我们的邮箱。预设我们可以将您的来信制作成视频，请放心，我们会对您的个人信息进行保密。如果我们采用了您的故事，会在发布的时候回复您。您可以查看大家的评论和建议，世界会因善良而变得更加美好。